爱情拉拉扯扯，一路曲曲折折，我还是期待明日的新景色。哦哦哦哦哦，分歧都释怀了，忘不掉恋爱了，没期待圆满了，每一段城市都飞出和平歌。谁是错的，谁是谁非，谁又亏欠谁了，反正错了，反正输了，反正自己给自己快乐。我不管你是谁的，谁是你的，我是我的，让心跳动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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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觉活着。我不管站着坐着躺着趴着都要快乐，伤心的人别听麦克，伤心的人别听麦克，今天我是坐机捷过来的，然后对啊，机场捷运。机捷，机捷，你干嘛？没事啊。对对，飞机的机。嗯，坐那个机捷过来的时候，哎，其实我觉得蛮有趣的，就是因为又不会塞车，然后一路风景也蛮漂亮的。然后在车上呢，我就听到旁边，然后有人在稀稀疏疏，稀稀疏疏，稀稀疏疏，稀稀稀稀疏疏，稀什么？疏就是。哎，稀稀疏就是聊一些有的没的哦，就是你平常做的事啊？不是啦，我没有。哦，好，那个，然后他们就说，我就听到一些，他就说，哎，那我们待会先去那个机场，就是那个高铁站那边有一个 Outlet， 可以我们可以去走一下逛逛。哦，然后他们还说要逛哪些店，什么牌子这样。那我听完觉得不错，然后后面呢，他就说。后面他就讲到，哎，那下一站就是会到棒球场哦。嗯，他说，哎，今天不知道是哪两队在打。我看我当场脸就绿了。你绿什么绿啊？对啊，就我们五个打大家。不是啊，喂喂，怎么打？你打给我看。冠佑，你坐捷运过来的时候付了多少钱啊？哎，我，哎，是因为我跟人家帮我付的。